Hello， 大家好。今天呢，我拉来了这个管子，我们做这个排水的，放在这个工具房下面。这管子的长度是3.8米，然后看，刚好可以放在这个工具房下面。这个位置搞来了一个这种转角的，这样子放。然后这边呢还需要一节这个管子，之前拉来的砖头已经用完了，现在呢我们再去拉一车过来，继续往上面砌。没有。看看我们的花又到喽，一边到一个，一边到一个。这个是绣球花，我们现在把它打开，然后拿去种，一边到一个品种了。每天都种花，看看绣球花，这就是绣球花啦。哇，这个苗子耶，我感觉好小啊，种上，它会长大的。这个花好像是可以扦插的，等它长大了，我们也自己扦插，这样子就不用买了。我看到网上好多人都拿去扦插了。这个花开花了之后，特别的好看，3颗，种花去。妈妈，我想看你种花，等我呗。走吧，这是前2天种的，存活了啊，没有蔫的，直接种中间这个。都是带那个土发货的，要不然不好存活。这样子的。哎。回来我们再观察。维安娜去帮我拿桶过来了。我要拿去打水来浇花，感谢。好，浇花去，走慢点，摔了。先浇我们的玫瑰花。耶！妈，我感觉湖北还在。我左右查了哪一个？现在开始有干的那个叶子掉下来了，要经常打扫。OK 了，30个上可以完成。如果这回还能轻松回去，下一回多拉一点，40个吧，下回。
简单扫了一下，这个院坝现在很干净了，鬼毛也拉空心装回来了，要到去那边卸车了。这回30个来得很轻松，下回可以拉40个。赶紧扔了。卸完了。现在来搅拌这个砂浆，然后就继续建墙了。那边好像又有人来野炊了，好多人。这个环境经常有人来烧烤的。他们已经在烧火了，要烤吃了，好多人呐，我都想去加入了。对了。可以了没？去建墙了。先全部放好水泥，等一下就直接抬放。天溜溜，地溜溜，大风车呀，溜转，拉风拉马是个什么？咱们，
车这么重呢？我还要走错路了。哇，好神奇哦！你看，分开了。这是谁家蛇呀？这是黑粉的蛇啊！这是谁家蛇啊？这是路人的蛇呀！我们也还想，我们要当摄影师呢。哇，你小时候有没有这样跑步啊？我去打水泥来啊。你去打水泥，然后我们在这工作。嗯，好。我去把这个拿走。哎，重吗？重了，重老虎。我的工作要好。妈，我爱你。我爱你啊！一家三口来工作了。梦米说，你说的吧，说的懂了都。小心真的，严守司机，听听真的，悄悄告诉你，请你别逃离。这东西哎。都不够用了。餐后放这里可以吧？可以。看一下我们厨房的空间，就这样，能坐几个人？那边好热闹啊！最后一个砖没了，今天拉的砖都什么没了？线没了，看不到维安娜了，只看到一双眼睛了。再踢一层，那就看不到我了。站这的话，今天拉的砖头也已经砌完了，看现在已经这么高了，我们大概呢还需要2车的这个砖头。剩下的水泥怎么办？还剩一些水泥。现在砖长的工作人员已经下班了，我们呢还剩一些水泥，直接拿来刮外墙了。这个细沙抹墙就好抹，这个作为打底还是可以的。这个椰子树它长不高，像海边的那种椰子树的啊，它最多能长1米多这样。我问商家了的，它不会结椰子，就
种它是绿化型的。看我们的砂浆还剩这么多，今天搅拌的多了，又加一点水继续搅拌，然后拿去抹外墙。还剩一桶这样子。我们这样子磨底层了之后，后面刮白呢就好刮了。本来这个磨水泥墙要放到最后的，只是剩了砂浆有点多，我们就这样子先做了。边砌边刮墙。这样子装户后面就好安装那个窗户了。
本来刷这个墙呢是等这个房子砌好了再刷的，但是砂浆感觉用了不是很多，剩了呢就挺多的就刷了。真的用完了才刷，要去拉，人家又下班了。终于用完了，再搅拌了砂浆。收工了，收工了，明天再继续去拉那个空心砖，然后再继续砌。